1分钱没收到，空手而归。冒着大雨来检修这台空调。有一个粉丝说他家里有一台美的空调，开10分钟左右显示故障代码，有可能的话太脏，假故障来的，清洗一下就 OK 了。我们现在出发去看一下具体是咋回事。我们的游击队2把刀半瓶水，买不起小车，骑电动车淋雨。我们冒着大雨来到了现场，这台空调主家说开机10分钟显示故障代码，那我们开机验证一下看看。空调一打开，制冷模式18度，现在的话是18度。在它现在没有报故障之前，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外机。外机这里的话没有任何反应，内风机压缩机没有任何反应。L 和 N 的话有217伏，证明的话电压正常。L 和 S 的话也有一个跳变电压，这种情况的话毫无疑问判断这是外机板的问题了。L 和 N 就是零线火线的话供电是正常的。火线和信号线的话，有个70伏的一个跳变电压。因为主家的话是一个美女，她不好意思出镜，她说帮我打雨伞的话怕出镜了，只能我一个手打雨伞，一个手拆空调。盖板的话已经打开了，我们有滴水，一打开的话这里发现冒烟了。拿雨伞把空调的电脑板盖起来，盖起来以后我们去内机那里看一看，现在报警没有，具体是一个什么情况，该如何处理，给客户沟通。可能就剩几十秒就报警了。我们看一下，现在已经报故障了，风机也停下来了，11故障代码。现在拿到家电故障码，半日快查神器查一下看，和我们分析的一样不一样。一个故障码查询，美的家用空调，美的家用空调11显示11，室内室外机通讯故障。这个故障范围室内电控、室外电控、电抗器、整流桥、室内连接线，这些的话是没有。连接线是没有问题的，电源是没有问题的，后来就证明的话是电脑板的问题。通过这个确定的话，还是这个板子的问题，外机板的问题。那就不修了，没事。不修是吧？对，不修可以了。啊，那行，好，那行，那到此结束。跑来跑去，耽误这么长时间，淋着大雨，都是说你这边不修，不是我修不了。你看能不能给个30块钱？跑来跑去的，你看值不值？你看我淋的衣服都湿完。开了我这里不是一样的吗？你如果你这机到时候锻炼铁卖，我这边能给你出到300块钱。300块啊？好，还有个洗衣机要。